手机发生爆炸，把我这个手3根手指头炸伤了，脸炸了一块。到今天为止，迟迟不给我解决。2025年7月11号，在这个华为店买的这个 Mate X6典藏版手机，仅用了8天，在7月19号发生爆炸，来了一个电话，还没接通呢，手机发生爆炸，把我这个手3根手指头炸伤了，脸炸了一块。完了，我想呢，引起社会的关注，完了提醒广大市民注意一下华为这个X6提示给大家，太危险了。发生爆炸以后，我找到这个华为店，完了给解决，到今天为止迟迟不给我解决。我想引起有关部门的注意，谁来处理这个事儿，能管一下这个事儿。仅仅用了8天，就发生了爆炸，新的这个店里边买的啊。